帅哥，你鸡屁股要不要？鸡屁股要不要亲哦？鸡屁股不要钱。那拿着烧酒就不要了，我就想吃鸡屁股。给我快点吃鸡屁股来！你不晓得鸡屁股有毒吗？吃开东西一定敢吃哦。那你就没菜吃了。你能不能吃正常东西嘛？哎呀，哥你不要生气嘛，我又生你气，跟你在电视上面说开水。现在优惠力度可以遇到正点，阿迪耐克潮鞋的小姐被划伤还保真。